今仔日要甲大家介绍的俗语是：袂晓下弦仔顾光线，袂晓分吹顾吞烂。这句俗语嘛有无同的讲法，毋过意思拢同款。比如讲，袂晓下弦顾假线，袂晓唱曲顾喷烂。要演奏弦乐器进前，需要先调整弦的按度，安尼弹出来的音才会准。袂晓下弦仔的人，干那一直伫遐讲迄个线，无闲试差，真正爱伊下一条曲，阁下袂出来。袂晓分吹的人，看伊在吞烂，真有迄个班，毋过共款一条曲，嘛分袂出来。这句俗语就是在考试人袂晓，阁爱加先，毋捌加捌，阁爱等风神。这款无本事的人，一下都互人看出啦。以上，感谢收听。